这是梦吗？既然是梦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这不是吗？ 生气了吗？尔豪他肯定不是故意的。姐，意外都已经发生了，咱们就只能想办法怎样把伤害降到最低，好不好？我都已经丢脸死了，怎么降到最低啊？不丢脸，不丢脸，我刚刚已经帮你确认过了。 你刚刚啊，整理状况都非常好。张一红，无双，对不起，连累你了。没事儿，我觉得我刚刚好像也说错话了。哎，你真的要相信我。 怎么一秒间可以做这么多转折的？你这看的谁的视频呀？这么远看得清吗？能看清楚啊，杨岩的视频。没事儿吧？没事儿，有点烫。你认识他吗？我不认识，名不见经传的。我觉得。 与其看这种没有价值的视频，你还不如多研究研究奥运金牌的技战术呢。不是，这视频是贺叔给我的，我觉得视频挺受用的。
我之前照这视频学啊，还当了一批黑马呢，火爆全场。你贺叔给的，还真好，他还真是不藏私啊。不过吧，这视频呢，我觉得基础步伐和进攻还可以学一学，但是在进阶点的攻击就完全怎么学都学不像。比如刚才我看这段啊，就这段啊，他如何从四号位假装去攻二号位，实则去攻一号位呢？ 而且这套进攻还给自己留条后路，万一他一击击不中的话，他还可以反手去劈三号位，太厉害了。你看他这一秒之间变换了这么多进攻线路，都看得清吗？看得清啊！啊，当然，一开始的时候什么都看不清楚，感觉唰一下就结束了，之后久而久之就习惯了。当然也没什么用啊，看清楚了不也一样使不出来吗？我觉得你是不是太拘泥扬言的剑法了？ 我看这个扬言在比赛当中，好像也没有刻意要使什么必杀技。他只是后发先至，判断清楚对手的意图之后，能够以更快的速度后发制人。爸，你真厉害！我之前看了那么久才看清楚的视频，你一只眼睛看得比我两只都清楚。啊，哎，我要是不厉害，怎么能生出你这么好的眼神啊？ 稍微明白一点了，可万一他要是不攻过来怎么办呢？你这个傻小子，白长了一双好眼睛，脑子长哪儿去了？对手要是不进攻的话，你以最快的速度一剑戳上去，不就得分了吗？他还比个毛啊！进攻就是最好的防御，你哪怕比对手快一毫秒击中对方，不是你先得分吗？ 其实扬言的剑法，我看本质上也就是这个道理。当然，以后你需要苦下功夫，提高自己各方面的速度、步伐的。 你们都吃点啊！哎，尔豪，你醒了？来，快来吃点东西，我煲了汤，醒酒的啊！啊，谢谢。来，我吃好了，大家慢吃。哎，无双，怎么尔豪刚到你就离开？坐下吧，坐。 是我的错，我应该跟无双道歉的。你们的事，我听说了。这不能怪我，你们一个敲门，一个不开门，吵一晚上，今早我是被逼供的。无双，既然尔豪是无心的，你就别往心里去嘛。再说我们是团队，跟奥盛的友谊赛都还没有开打，我们就自乱阵脚，怎么打呀？ 没事，吃饭吧。
爸咋还让别人睡觉了？这还早啊，这都太阳晒屁股了。你在学校过得多么日夜颠倒的生活啊！这个是爸告诉我锻炼腕力的方法。大哥的速度快不快？嗯，也就那样吧。我上次看爸，他比你厉害多了。不，果然是炒了一辈子饭的男人，这腕力非同寻常。 怎么回事啊？没睡好啊？是太久没回家认床吗？还是在想那个魏明啊？不是啊，你们干嘛老把我跟魏明扯一起啊？谁让你老跟他粘在一块呢？我们是班委啊，只是正常之间的交流嘛，何联系？哼哼，嗯，少来，你就是不想对李虎负责任。哼，爸。 冷子辰在学校搞劈腿啊？怎么劝都劝不了。愣子夫，你说什么呢你？谁劈腿啊？你不会逼人？哎哎，你说话啊你？哎，别跑啊你！吃我一棍！我错了，我错了，错错错了！哎呀，真错了，别打了。哎呦，真是，这爸一大早出去给你买菜了，说要给你做点东西带回学校，没良心！你别跑啊你！ 我告诉你啊，冷子枫，你今天就别出来。喂，姐，你坐后面去吧，让李虎坐前面。 你看着我干嘛？让他们三个大男人坐后面也怪挤的，去，去！哎呀，快点，去！钱伟子，李虎，快冲冲！我坐前面，我坐前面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往里面串点啊！哎呦，来往里坐坐。 咱俩换个位置。怎么了？你们俩吵架了？你不说话会死啊！还有你，眼睛别乱瞟。坐好了，出发吧。 敬请主持宣真万岁。欧元哥和无双师姐的形势现在非常之紧张。我也听石硕说了，在军训练的时候，欧元哥心不在焉的。你说这大赛当前了，队长失和，这样不太好吧？是啊，你知道吗？连我爸都说了，不许他俩再这样。但是那天情况放在我身上，我也不行，更何况是我姐。
得想个办法。嗯，想个什么办法呢？给我拉一下，要进去啊！哇！哎，我看了那么多次比赛，还是第一次站上格斗场呢。虽然约会看格斗赛有点奇怪，但是只要你喜欢。嘿嘿嘿，灯光美，气氛佳，孤男寡女。江江江江。什么东西？秘密武器。我问你们，无双师姐是不是最爱看拳？啊！我特别再送他们去看这场浓情蜜意超级拳赛。什么浓情蜜意超级拳赛？就上回把你打个半死的拳王猛虎。什么叫把我打个半死？明明人家是我的手下败将，行不行？你还有脸说上回要不是你打了鸡血勉强赢他，再给你安排一场，你能赢吗？当然能赢啊！好样的，那我给我爸打个电话，这场让你来打。哎，击剑选手的身体是最宝贵的资本，我怎么可能去参加这种舞刀弄枪抡拳头的事儿啊？多没营养，多没素质。哎，不是，我真没害怕他，我告诉你，我真不怕他。你们听我说，他可是我的手下败将。哎，你们知不知道我打败过他？等等，师姐，明天晚雷霆的比赛，你和欧阳哥一块儿去看啊！别在我面前提邓尔豪。哎呦，怎么了？你还真打算一辈子不理他？今天训练提早结束。我闭嘴，我的错，真的我错。哎，师姐，我最近训练啊，总是遇到瓶颈，我觉得自己这个反应能力跟眼力总跟不上，这是为什么呀？所谓的瓶颈都是伪命题，瓶颈的发生通常是因为心态问题。要想突破瓶颈，你就需要找到一个必须要突破它的理由。突破它的理由？那升上一军算不算啊？当然不算了，不是那样的理由，要一个更紧迫的。紧迫的？我问你，当初你清人心靶的时候心里想了什么？当初我清人形靶的时候，想的就是能让一红留下来。如果能让他留下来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同样的道理，如果你想训练自己的眼力和反应能力，也需要找到一个理由，一个如果你做不到就会后悔的理由。啊，对了，还得友情提示一下，明天的月中考试，你如果再不振作一点，校长真的会取消你的奖学金，那可不是闹着玩的。又没有奖学金，这生活费又一半都不到。看来我必须拿出熊一般的爆发力，只要打败天寒跟田智。只要？你以为孟天寒和田智是吃素的？怎么了？敢不敢再跟我赌一次？又赌啊？是啊，因为师姐你是我的幸运女神啊，上次就是因为跟师姐有了赌注，所以我才开挂打赢了田智。师姐，拜托你再跟我赌一次嘛！你要是不想跟欧元哥去看，你就跟我去看，好不好？赌注还跟上次一样，只要我上升到一军，你就穿裙子跟我去看比赛。嗯，好，我答应你。如果你明天能够升上一军，我就和你一起穿裙子去看雷霆比赛。杨子峰，这一次你要为了我努力打进一军。当然，为了师姐，我一定会打进一军的。来，当初我清人形靶的时候，想的就是能让一红留下来。如果能让他留下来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子枫一直很喜欢一红，可是从闪电到冷子枫，都是我先喜欢上他的。感谢你的爱。
让我懂得了爱与被爱，那简单的幸福值得用一杯。因为如果我是个普通人，我就绝对不可能打败邓尔豪，所以我绝对不能是普通人，因为我也可以野心，我要成为天下第一剑客。而英红一直喜欢的是尔豪，决定放弃去英国留学也是为了尔豪。红可以努力的让尔豪喜欢上他，那我也可以努力的让子枫喜欢上我吧。冻死了，冻死了，冻死了！衣服给你洗好了，阿姨。天哪，我是眼瞎了吧？冷子枫在学习呀、啊。这是我的私人教练给我对战二军的指南建议书，这一大叠书差不多把我这一整年的读书配额都花光了。那个月中考评是每个月一次，你干嘛这么认真啊？这次不一样啊，这次关乎到我的奖学金、生活费。总而言之，进不了一军的话就通通都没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你快去忙你的吧。啊，我一定要进入一军。张妮，哎，一虎，这是你上回借我的一本书，我看完了，谢谢你。跟我你客气什么呀？这段时间真的麻烦你了，我买了个小礼物送给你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。我不太会挑，我让店员帮我选的。好漂亮啊，我好喜欢，谢谢你，李虎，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李虎，你真是太好了。你那个邻居哥哥啊，真的是太浪漫了，我一想到他那么一个傻不愣登的大男生去替我挑发卡，实在是太可爱了。哎，对了，他有没有送过你什么东西啊？有棉被、空气净化器、粘尘滚轮、除湿剂，没有了。真的？嗯。其实一开始我还以为你的邻居哥哥喜欢你，不然谁会跑那么大老远来给邻居妹送棉被、粘尘滚轮，而且啊，他和我的聊天内容也一直都是关于你，问我你有没有按时吃饭啦，睡得好不好啦，是不是又和魏明出去了？哎，他好像特别在意你和魏明的关系。不过幸好后来他都不跟我提你了，不然我还以为我没有机会了。谢谢你的笔记，还有，这是我为你做的饼干。谢谢。魏明同学，你有喜欢的对象吗？哎，子辰，你说我给李虎送点什么呀？对不起，我喜欢的对象刚好来了。你愿意做我的女朋友吗？哇，表白哎！哎，你小子什么时候跟我们家子辰？你都不告诉我。
哎，你去玩他什么呀？答应他呀。嗯。真的。哇！太好了。恭喜呀。上个月好不容易赢了一场，这个月又全都输光了。哎，你看了冷子峰的比赛吗？看了。他的实力怎么突然提升那么多？是不是该给他做个药检啊？他已经成功打败了田智、庄凯、陆遥。如果说他这次再打败孟天寒的话，就创造了二绝生一军最快的历史记录了。真不知道双双是怎么特训他的，太不可思议了。对啊，哇，做到了，胜一军了，耶！师姐，我厉不厉害？厉不厉害？厉不厉害？我赢了，我赢了，师姐，我赢了，师姐，好了，超级棒，看着呢，再抱一会儿嘛，行了。师姐，再抱一会儿吧。哎，我厉不厉害啊？厉不厉害？谢谢师姐，师姐真是我的幸运女神。谢我干嘛？都是你自己努力的结果。不过我也得恭喜你，连我都没想到你能这么快的进入一军。那还不是因为跟师姐的赌注吗？我必须拼了命的努力才行，对不对啊？恭喜你，进入了一军。说花无常开，月无恒圆，这个月擦肩的工作就要交给你了。嗯，拜拜。赵一红啊，赵一红，连冷子峰都进一军了，你还在这擦肩？擦肩，我就是擦肩的命了。刀剑无情，得对他们温柔点，要不然呢会被反咬一口的。我看出血了吧，我把你吸出来。你干嘛？这流血了都。那也不用。给我。过去。哎呀，不用啦。怎么就不用了？擦肩本来就是二军最后一名干的事，而且我今天表现实在太差了，你就让我擦吧，我自己反省一下。放手吧，让我来吧。孔子说了，有事弟子夫妻劳，有酒肆先生赚，有粗活学生干。你是我的私人教练，这种粗活怎么能让你来呢？对吧？是啊，二军垫底的教练教了一个一军的徒弟。我姐才是你教练吧？怎么是这样呢？师傅领进门，修行在个人。要是没你这师傅的话，我连门都进不了。要没你给的对战建议的话，我谁都赢不了，对吧？嗯，好吧，既然徒弟都进一军了，我也要努力。下个月换我升一军。嗯，嘿，有志气。不过我得以一个过来人的身份告诉你，想要升上一军呢，还真没那么容易。哎，你别看不起我。我真的不是看不起你，而是真的很辛苦，我很担心你，心疼你。师姐那个时候就是啊，扣我生活费，又什么奖学金的。只有这样才能把我的斗志激发出来啊。怎么了？没说。吃醋了？
才没吃醋呢，我喜欢的是尔豪哥，我尔豪比你厉害多了。尔豪是比我厉害，没有错，我承认尔豪是比我厉害。你再给我几个月的话，我一样可以超过他。哎，你别动，别动，别动。这头发往一边压很难看呀，我给你调整一下啊。对，这样就好看多了嘛。来，给你加一下啊。那子枫。你玩我呢？你怎么这么急？你头发真的好难看，知道吗？你真难看，你自己看，你跟金毛一样。姐。没有看错吧？你这是在选我的裙子吗？你的裙子借我穿一条啊！我答应了子枫了，只要他升上一军，就穿裙子和他去看格斗赛。啊，你来正好，过来过来，来你帮我选一下啊！我是穿这条呢，还是穿这条？哎呀，这些都太普通了，你等我。哇塞，迷你小短裙，蓝色面料的上衣，非常的亮眼啊，你看男人都喜欢这样的。真的吗？真的，男生都喜欢这样的。好吧，听你的，就这身了。对了，你那个微风面膜借我敷一瓶。你刚刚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那面膜借我敷一瓶啊？怎么了？你不是说敷面膜就跟击剑戴面罩一样，是一种保护吗？我也想保护一下自己的皮肤，不行啊。怎么啦？很奇怪吗？哦，不奇怪，不奇怪，我就是有点不习惯而已。啊，好了好了，来吧，去弄吧，啊，去吧。喂，二豪。喂，一红。今天有空吗？有空啊，怎么啦？突然想到，我还欠你一场电影没有看呢。看电影啊！啊！姐，把我帐篷还给我！姐，你快出来，把我的小帐篷还给我！快快快快快快快！哎呀，我都已经换好了，你还是换别的吧啊！啊！什么表情啊？啊，我这是没想到是师姐你会这么认真的赴约。那当然了，我是说话不算话的人吗？不是不是，我不是这意思，我只是没想到师姐你还有这么一套压箱底的东西啊。这不是我的，这是依依的衣服。依依红的，依红穿成这样，这鞋也是吗？对啊，她跟我说这样搭配才好看啊。其实师姐你也不用穿成这样，你可以穿得让自己舒服点的衣服，对吧？你的诚意我真的已经感受到了，你穿成这样也没法上车。别担心，我有办法。走吧。 OK。
欢迎。他胆子特别大。Hello。No lighting。李贺，李贺，李贺，你来，你要开门说，你们能先三点，先去说个三点。啥意思啊？猛虎的意思是你为什么骗他？我什么时候骗他了？猛虎之所以应你的邀约，就是为了要找闪电复仇。为什么对手从闪电变成雷霆？没变啊。我给你发邀请函的时候，上面写的清清楚楚，就是雷霆啊。还狡辩？上面写的你自己看啊。哎呀，这三点是雷霆，闪电是 lighting。Tiger， thunder is not lighting。孟先生，我不是不想让你报仇，只是人家闪电退出江湖，现在不打拳了。再说，这雷霆身手也不比他差呀。起码是我闪电，你就会闪电。猛虎必须要和闪电打，你去想办法。哎，干嘛跟我说对不起？我上个月好不容易摆脱了垫底，我这个月又垫底了，表现得这么差，我给你丢脸了。表现得好需要鼓励，表现得不好更需要鼓励。不是说努力不会背叛人的吗？我现在就觉得我被努力给背叛了。努力是不会背叛你，但努力并不是立竿见影就可以看到效果。那冷子峰为什么立竿见影的乘胜一军呢？嫉妒。我不是嫉妒，我是羡慕。我羡慕他就这样努力一下他就可以上升一军，而我就不行。而且啊，我现在觉得他离我越来越远，离我姐却越来越近了。你们这些天才啊，是不懂我们这些平凡人的烦恼的。在我眼里，你一点都不平凡。你看，我用手机只会打电话传讯息，你用手机呢，可以订电影票、打车、买什么东西都可以。我的天分只能在短短的14米剑道上发挥，离开之后，我连支付宝跟那个飞行模式我都不知道，这样的我算是天才吗？我之前说了一些让你伤心的话，做了一些让你姐生气的事，这样的我比较笨吧？幸好你还是肯跟我一起看电影、吃饭，你姐呢，到现在连一句话都不肯跟我说。哎呀，你放心吧。我姐那边呢，我会好好跟她沟通沟通，啊，会好起来的。幸好有你。微醺的二号，不像穿着击剑服那样冷冰冰的，特别可爱，好像和他靠近了一些些。
喜欢你。你已经说了800遍了，赵玉红同学，我耳朵都听出茧子了。我就再说801遍啊。我觉得尔豪喝醉了就变成另外一个人，好有魅力啊。这是梦吗？既然是梦，我就不客气了。以后别让二豪喝酒了啊，喝酒有害健康。哎呀，姐，就不要再生气了嘛。二豪他知道错了，你就原谅他吧。再说吧。哎呀，姐。